喵喵叫，喵！三只小猫正在玩游戏。喵！喵！今天是粉红猫当鬼。喵！喵！喵！黑脸猫看起来很安全。躲避成功，不过粉红猫却生气了，因为它老是抓不到大家。哇，好可爱的小狗 baby 哦！可是怎么哭了？哎呦，真是伤脑筋哎！试试看这个有没有用？哟呵，帅气狗来喽！加上黑脸猫的鬼脸变变变，哇，小狗 baby 很开心呢。是怎么了？哎，想到了，应该要喝奶奶喽。哦哦，这是，别担心，小 baby 都会这样。终于睡着了。妈咪来接你回家咯。拜拜，小狗 baby。